福也就不再。被时光低声琥珀的无暇，半木花田里面煮清茶，清风拂袖你月光色，看春夜南下。我听过时光动人的喧哗。干嘛呢？赵远卓，我的手在这儿，你谁也进不去。手呀？哎，被时光低声琥珀的无暇，半木花田里面煮清茶，清风拂袖你月光色，看春夜南下。写一把旧吉他，划过岁月的流沙，还能否再与你当年把酒话桑麻？若不为风雅人，时光低成了红蜡，如负年华的你我依然无差。瓷儿，你这是手我呢，卖我呢？你喜欢睡床上还是睡地上？地上，有地上什么事儿？这么快就要一起睡了？不行啊，地上太硬了。你干嘛？在威猛山我就看出来，你是个矜持的姑娘。许多事情，我就算有贼心也没贼胆啊。放心，今晚我绝对不会冒犯你的。如果你觉得我们现在圆房太仓促，我会等你的。那你愿意等多久啊？等到你主动说可以。我主动说，这事还得我先说。那你也不用睡地上吧？你的意思是，我可以睡床上？你干嘛？熄个灯。一轮明月高高挂在天边，一丝皎洁在黑暗中撒野。你可爱的容颜偷走我的视线，寂寞都在此刻终结。一片落叶悄悄飘到，我是不是可以抱着你了？一阵思念在暖风中蔓延，和你眼神交接，胜过万语千言，幸福也就不再遥远。我是不是可以？举头望明月，人还说你够了。乖，不要乱动。想要飞到天上的风雪，睡觉。两情相悦，缠缠绵绵，漫漫漫长夜。你在身边，你放心，陆鹏的事，我来想办法。你不是说什么事我都能解决吗？可是这是我惹的吗？那正好，你闯祸，我收场。写一首
对，严格上来说，是你闯的祸。你要是不放那场烟花，哪有那么多事儿？我替你收场。那也挺好的。谢谢娘子。不客气。哎，子睿，哎，我们少君不见了啊！整个岳林府都找遍了啊，也没找着啊。你看见他了吗？啊！哎，你干嘛呢？找不到你们少君，跑到我们少城主房间里找，你什么意思？难不成你们少君昨天晚上在我们少城主房间过夜？不可能！我昨天晚上一直守在这儿，外面的人绝对进不去。里面的人也出不来。少城主，让他多睡会儿。你个废物！你才是废物呢！守一晚上你没守住，你们家少君臭不要脸，都是你们少城主勾引的。去释放一放，家贼难放了。我请求你啊，不要去少城主，我只是一笑。